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杜，我现在在广东珠海，对面是珠海的城市象征——珠海渔女雕塑，这里每天都是人流不断。先带大家看一下珠海渔女，然后我会沿着情侣路一直走到海滨泳场，中间还有珠海的灯塔，都是拍照的。珠海渔女，珠海十景之一，它是1982年落成的，屹立在海湾之中。这里已经是来到珠海必看的景点了，它是免费的。我们走近一点看一下啊，远观就已经很漂亮了。它的高度呢是8.7米，重达10吨，是由中国著名雕塑家潘鹤雕塑而成。9头身嘛，一般雕仕女都是9头身，完美的比例，曼妙的舞姿，手捧珍珠，可以说寓意着珠海也是南海明珠，向世界展示着光明。珠海也是幸福之城，浪漫之都，从珠海渔女都能够体现到。晚上这里有灯光打在上面，金碧辉煌的，如同仙女下凡一般，挺多游客的。行，咱们继续走吧。珠海渔女的吸引力就是比较大呀，这个位置从早到晚都是人流不断，今天还不算很多呢。也有朋友下去抓海鲜，这一块都是礁石，应该是抓不到什么海鲜的。游客每天都在这里抓，在网上有很多网友，包括珠海本地的朋友都说珠海市区这一块的海水比较浑，的确是这样的。珠海也有几个非常漂亮的海岛，但是更适合情侣过去吧，到那边进行度假，那里的海水是比较蓝的。这里就是爱情邮局了。那天晚上我骑自行车过来的时候，灯光很漂亮。前面是珠海的灯塔，浪漫情侣路，爱情邮局就在情侣路的旁边。这座灯塔呢，又被称之为爱情守护塔，这名字起得好吧？珠海情侣路这一块就是以浪漫为主，吸引很多的小情侣来到这边旅游打卡拍照。如果是单身的来到这里，好像有点被虐的感觉，因为它整个就是针对情侣的。我们走近一点看一下，也是屹立在大海之上。要到晚上的时候看会很漂亮，灯光打得很亮，这里很适合约会的朋友过来。我们从这里能够清晰的看到港珠澳大桥，非常的雄伟呀，如同一条巨龙一般。最后再看一下，我们把镜头向右转，就是珠海的海滨泳场，海边沙滩呀，后面是住宅区。我们等一下也到对面走一走，所以这个地方肯定缺少不了拍婚纱照的。海边是一家餐厅，在这家餐厅喝个咖啡、饮料什么的，可以观海景。这几天因为天气的原因，我都没有走远，都是在这一块附近拍的。也有网友说怎么不去横琴？我来到珠海，其实横琴是在前面计划当中的，但我还没有碰到好天气嘛。我是想天气好的时候去横琴，在横琴那个位置可以非常清晰的看到澳门市区。而且横琴新区呢，也是我国的第3个国家级新区，那边建设的